台中这间水果店也太款了吧！拜拜水果怎么挑？苹果平安，橘子大吉，凤梨万万来，好寓意一次准备好。一走进去真的有点夸张，台湾水果、进口水果满满一整区，除了龙眼、芒果4家，还有蓝莓、无籽绿葡萄、甘露梨之外，甚至少见的美国恐龙蛋、红毛丹都有，还有日本进口果汁可以一起带回家。整排樱桃礼盒从小盒到大盒都有，颗颗都又大又饱满呢。水蜜桃一口咬下香甜又多汁，还有满满的榴莲超吸睛，现场还有专人现剥，买回家直接享用，超方便。来买的人一波接一波，结账柜台也排了不少人，不管拜拜送礼还是和家人分享都很适合。我自己有先加入他们的社群，每天有什么特价水果都会知道，而且台中有3间门市，想买真的很方便。这间大力水果推荐给你们。